Number eight, four, 刺客菲斯，菲斯特。哦，虎毛秀了一手推进，给到阿里，菲斯特这个飞起来了，快速的推进啊。利用把布拉换下去之后，就有换上菲斯特的话，就是他的往内切，再往外分，菲斯特再找阿基，不断的切入进快攻的推进，是真的是跟布拉在场上是不一样的情况。菲斯特有飞冲回去，准备盖火锅啊！我们的外线没有，好，还有时间啊，但是球被猎鹰又要回去，篮底下菲斯特要了两分。第一节是一场高比分的飙分秀，菲斯特的推进，底线简伟如开火，这次短了，阿欢的篮板，菲斯特外线直接砍空心球，菲斯特信心来了，越投越远。本季完全是不可同日而语，最后的零秒出手进。说今年的海洋猎鹰也可能会是今年度的一个黑马。菲斯特篮下进攻篮板加两分，菲斯特运了两下球自己投三分，哦对，空中投进，三分完的时间又来了。秋罗跟布拉的那个防守是。还没有找到好的方式给现场的那布拉目前拿下22分九个篮板，但他应该不会想要举布拉了，我觉得。但今天也有双十的成绩，是说菲斯特有必要这样投吗？菲斯特。他开启眼中只有篮筐的模式，是啊，在 HBL 本赛季，这是松山高中回围四年之后，他也是示范了。那基本上对现在的战况来讲，他的半处理球其实成熟度比较没那么高、啊。投篮就过篮，毫不讲理啊！好，不怕给球了，马上打脸，给到吴宏昕。那菲斯特上。国际情况，里面弹球掉了，菲斯特。